看看新闻网。爱美之心，人皆有之，美丽是我们每个人的追求。要说娱乐圈的明星们避之唯恐不及的话题，整容算是一个。可是零六级的超女王子似乎却没有遵守打死也不承认整容的娱乐圈潜规则。从大方承认整容到无惧曝光整容的手术视频，王子愣是把自己越炒越热。近日，我们新娱乐在线的记者也来到了成都，会了一会整容后的他。正式复出后的王子，真能如自己所愿变得漂亮了吗？这是王子吗？对。张扬，王子，红啊！今年6月的时候，王子整容手术的视频流出，镜头里的那个他几乎面目全非，包裹严实，看起来由内而外的惨痛。而事实上，这段视频的拍摄时间已经是几个月前的事情了。在时间慢慢流逝中，如今的王子早已拆下了纱布，展现在所有人面前的是焕然一新的他。是的，王子复出了。当然，这些日子里他还陆陆续续接过若干个商业演出赚钱，但如果要说到正式在电视上露脸，这还是整容后的首次。我们打算用摄像机跟随王子记录他破茧重生后的首秀。他的那个照片倒是在2个月前都已经传出去了，大家就台里面确实有点惊讶，就啊，变这样了，这是王子吗？今天看到他，他非常的开朗，很开心。我相信中间的过程还是真的很不容易。说来也很有意思，王子复出后的第一项正式工作就是在为自己进行整容的医院内进行的，而他接的这档节目是四川省台的一档美容类节目。此刻我现在要改口了，不敢叫你死哥了，王子变公主。对比从前，王子的下巴变尖了，鼻子变高了，脸盘变窄了，以前还会时不时透露出一股男孩子的劲儿，如今更是决定好了改走淑女范儿的路线，连坐下的腿放哪儿都要考虑考虑。用他自己的话说，整容以后是自己气质变好了，感觉他的整个面部要比以前要紧致很多，然后呢就是立体感要强很多了。现在之前就是皮肤，对，皮肤它整个肌肉呢比较松一点，现在整个比较紧致，往上走的感觉。看了早前流露出的整容后视频，大家就能知道王子经历的这个整容可不是小手术，不仅手术时长超过8个小时，还由于有太多需要改动的地方，前前后后王子已经花费了60多万元手术费用。因为与医院方面签订了资源互换的合作，他用不着给医院那么多的手术费，可与之交换的是他变成了医院的活字招牌。以前的照片他们肯定拍一张最丑的，不是他们故意做丑的，我有这个原片，不是这个样子的。实际上，如今顶着大浓妆在节目当中大谈整容经历的王子并没有完全恢复，整张脸还处在肿胀的状态下，尤其是脸上手术后遗留下来的伤口还依稀可见。每一次录制间隔，他一定得躲到化妆室让化妆师赶紧补妆遮掩，而他脸上最明显的疤痕在两耳旁以及下巴处，这里都是取骨的地方。是几种手术啊，大小不同的手术组合在一起啊，从量上来讲是比较大的啊，就是大家说的这个颧骨把它拿掉以后向上提啊。第二次手术做的是鼻子和这个五官部分，这次手术呢做的是这个取的肋骨做的鼻子，有满意的地方，有不满意的地方，但是距离理想呢还差一步。如此看来，王子的整容之路还远远没有结束，为了美丽他还要继续付出。王子变公主怎么会简单，他背后到底经历过多少的苦痛，明天节目一起关注。新闻在线成都采访报道。看了王子整容的这条片子之后，可能电视机前的很多好朋友都会说，哎，王子你怎么不去韩国整容呢？